大家文采万字，逐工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明仔载就是元宵节，传统的风俗就会赏花灯。今仔日要甲大家绍介这一日就是赏读西洋赏第二条。这个赏就观看享受佚佗意思，像咱讲赏花、赏月。另外嘛有奖励意思，像咱讲奖赏，也有元宵欣赏花灯、观歌灯、采街游行，咱讲是赏灯。这个文音读做赏，就欣赏、观赏，咱就读文音。带大家做伙来绍介这两个词。头一个是赏金，意思就是奖赏的金钱。古早嘛有人讲是赏级，级数这个级。第二个词读做赏赠，也就是奖赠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咱咧讲好心有好报，好爸啊，自少年到大，拢点点啊做好代，出钱搁出力。经过几60冬，赏赠已经贴到敢若山。另外，赏金伊嘛拢无收，捐出来继续帮助人。今仔日绍介这一日读做赏，这是白音；另外文音读做赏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